我是燕儿，我是马叔，我是东东，我是七仔，我是左左。神奇玩具箱，今天有什么好玩的玩具吗？哎呀，你问玩具箱，它能告诉你吗？应该不能。您叫我，好的，马上行动。哇！是我最想要的量子战队之机甲狂潮，是不是有隐藏款的那个？哇哦！还等什么？赶紧开枪！嗯，量子战队超能变，你跟我先来。哇！哇，第一个就抽到了隐藏款炎龙战魂。Cool.那我来拆喽！哇，是枪龙战神！我抽到了火空战神，我抽到了光辉战神。哎，左左，你知道吗？光辉战神和火空战神可以互换合体成超音战神和雷暴战神哦！哇，真的吗？快来试试！嗯。Cool.怎么样，是不是超厉害的？是的。不仅如此，所有零件都是通用的，可以 DIY 专属你的最强机甲。那我们赶紧把剩下的盲盒都拆开吧。嗯。噔噔，雷暴战神。噔噔，魔风战魂。啊，最后一个，快赐我个隐藏款吧。哇，我抽到了隐藏款玄墨剑魂。我抽到了超音战神。我抽到隐藏款了。神奇什么？我也有隐藏款。哎，嘿，嘿，凡尼家族，快把炎龙战魂和玄魔剑魂交给我！不行，我在走路，拜拜。啊，我们的隐藏款。我的玄魔剑魂在这里吗？啊，这不是超变合体量子战神吗？快打开看看。嗯。哇哦！这可是最新款的超变合体量子战神，它可是有13种变形形态和5把特点武器哦。咦，我们赶紧把战车变形成为恐龙吧。嗯。不是，左左，我们玩的是挺开心的，可是玄墨剑魂和炎龙战魂不知道被司徒影带到哪里去了。哎，东东，你说量子战神能帮我们夺回玩具吗？量子战神那么厉害，那当然可以了，可是他也不在这里啊。你是说量子战队超能变？玄魔剑魂、炎龙战魂，你们回来了！谢谢你，量子战神，太厉害了！